大家好，我是咕咕妈。哎呀，今天我们家可是出了件大事啊！呀嘿，这次故事的主题是电视画面不出来了。喵人！孩子们，孩子们，妨碍我打扫了。哎呀，真是的，没听见妈妈说的话吗？这样妈妈怎么收拾啊？解决掉，喵人。受不了，完全沉迷于电视。来来，抬脚抬脚。哎呀！来抬脚抬脚。好好，这才乖啊。我就是喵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突然关掉了。正是关键时刻啊，妈妈。哦，天哪，真的。怎么样，妈妈？电视好像出故障了。什么？想看电视？哎呀，电视电视，给我们修！但是妈妈不会修理这些呀。那么电视就不能看了吗？以后再也看不了了。还这样的话，应该就是看不了了。什么？如果有人能给修就好了。可是，那没有别人能修吗？那是，如果懂机器的话，也许能修。这样啊，走吧，去找给我们修电视的人吧。走吧，走吧，等一会儿，真的去吗？没时间了，我们分头找找看吧。来，抓紧点儿，我们也快点吧。快点，快点！这边，这边，快点！在哪里呀？紧急患者呢？这里。电视生病了，不出画面了。什么？生病了？电视啊，河马医生来了，你就会没事了。这个我不能修啊。河马医生不是医生吗？医生不是治病的吗？话是这么说。天哪，河马医生，您来了。你好。帮我们修吧，快点。天哪，能修吗？医生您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快点，快点。要不我看看吧。谢谢了。深呼吸，呼气。发热严重吗？发热倒是没有。不发热呀。快点，快点。只要我一来，案子就得结束了。现场在哪里？这里，这里。电视。电视怎么了？画面不出来了。不出来？好像是谁让他出不来的。帮我们抓犯人吧。犯人？让电视不出画面的犯人。犯人，犯
坏人。什么意思啊？拜托了。河马医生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投降了，交给警察先生了。什么？找犯人。抓到犯人，让他把电视画面放出来。让我找犯人？警察叔叔的职责不就是抓犯人吗？警察叔叔不是解决案子的专家吗？说得对呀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没有疑点。这个不奇怪吗，警察叔叔？这个好像不是凡人。我天哪，警察叔叔您来了。你好。快点快点。能修好吗电视？怎么说呢，犯人一般情况下是躲在意外的场所，那就是说犯人有可能是天线。如果把天线放到屋顶上去的话，可能会出来。警察叔叔小心点。没事。怎么样了，画面出来了吗？不出来了。为什么不出来呢？警察叔叔没事吧？没事。好，电视虽然没修好，这个就交给我吧。没事，没伤到。这里，快点来呀！快点！这里。到底是什么事情啊？这个，帮我们修一下这台电视。好，这个就交给我吧，对我来说没有什么不可能的。果然是博士。所以说这台电视该怎么办呢？要做成世界上首个会飞的电视就行吗？不用飞也可以。那么安上轮胎，时速300千米怎么样？也不用跑。知道了，安上发电机省电费就可以了吧？不是。那么怎么弄电视画面都出不来，让它出来就可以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是。那么简单的让我做。拜托了。没办法。那把这个全部拆开就可以马上知道了。哇！完全不知道呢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那就装回原来的样子吧。好了，开下电视了，夫人。因为太简单了，都不知道是哪里出了毛病了。博士还是不行嘛。结果谁都没修好电视。我回来了。是爸爸，什么？电视画面不出来，谁都没修好。快点，你好。好，没帮上忙，不好意思。什么？不是，这是怎么了？孩子们提了无理的要求。不是。爸爸，快点。能修好吗？电线掉了。什么？用吸尘器的时候
把电线碰掉了吧。嗯，一天喝一杯牛奶。哇，真厉害！妈妈太厉害了！哎呀，电线掉了呀，这就完事了。这个真是的。啊，对，难得过来，一起吃晚饭吧。是，一起吃吧，一起吃吧。一起吃会更好吃。一起吃吧。是，谢谢。今天的晚餐是奶油浓汤哦。开心啊，好开心啊。电视又出画面了，真的是太好了。一起吃的晚饭也非常好吃。那再见了，咕咕猫。